大家好，老师主任大家好，我们是第11组。我们这次的创作动机跟理念，是因为现在有很多旅游资讯，然后都是经过很多的加工，还有经过很多就是用一些金钱之类的，然后让大家就是误导一些，可以让自己找寻到自己，可以让自己更进一步了解的东西。然后我们希望大家就是要对自己的生活呢，然后更有一些经验，然后更有一些了解自己的东西。然后我们这次主要找寻的是他主要是要讲说，就是希望靠自己旅行的方式，然后去找到一些比较私房的地方去跟大家去做一个分享，这样子。我们这次内容计划，然后有不为人知的地方之美，然后不为人知的地方之美呢，然后我们有移民村跟巴黎湾的地方，然后还有风景名胜找寻，有松原别馆，还有很多地方。那我们这次访谈内容呢，我们找了江玉宝先生，然后曹景辉先生之类的。然后我们执行方法是我们从暑假开始，然后我们就开始规划说要去花莲当地行走，然后我们在那边拍摄很多东西，然后也有就是开学的时候每个礼拜6天，然后还有分组，然后这样下去花莲，然后这样子制作跟呈现。然后我们的结论就是，现在因为都市生活真的非常忙碌，然后我们就是希望说大家反思自我的时候，就是说需要一些经验，还有需要一些外在的因素来让自己更进一步。那我们觉得说用旅行这种东西，因为它有很多的可以让你有很多点点滴滴，然后有很多的经历，然后也有很多形形色色的人，可以让你觉得说自己是不是可以学习他们，或者是说从他们的身上找到一些更好的东西，让自己成长。那我们是以电子书跟网页的方式来呈现。那网页部分的话，那我们是可以让大家进来登录，然后注册账号，然后希望大家可以发掘一些不一样的地方，就是可能是媒体上面没有的地方这样子。然后这是我们主要的目的，对。然后这里可以就是大家旅行的时候可以发文，就是有点类似自己部落格的网站，对。然后这是我们的一个电子刊物，然后这是我们的题目寻找后山新住民寻找遗失的图画，这是封面。然后我们想前面没有介绍到后山新住民，后山新住民是一群因为各种生活上的理由与原因而到花莲这地方居住的一群民众。然后这是我们的目录啊，我们总共分为3区，一个是历史风貌专区，一个是风貌专区、符号访谈专区。然后我们最主要就是这个符号访谈专区，我们以4种符号代表这四位人士。然后第一位是追求健康无价的一个农夫，无毒农业的农夫江玉宝先生。我们以绿色跟针头的符号代表他是一个追求健康的。然后第2个是跟随着丈夫与家庭而定居于花莲此地的私塾朱小姐。然后再来就是
一名为了原住民发声而追求原住民尊严的戴明雄牧师。我们以小麦的符号为主，因为小麦是他们最基础的原作物，然后所以我们以这个东西当它的代表符号。然后再是前大联盟选手曹景惠先生，他从错误中学习，让我们以这个图来代表他的遗憾。然后这是我们第一个历史风貌本因宋元别馆，它可以放大，这个它可以放大，让看得更清楚里面一些仔细的介绍，大家都可以可以搜寻，然后可以仔细看住。然后宋元别馆是一个市区周遭的一个休憩区，有很多历史跟展览的东西，也有很多别人的文创和艺术作品。这是我们第二个历史风貌专区，我们选了花莲很重要一个景点，就是三大移民村，是日治时期因为日本内地人口过剩而建造的日本聚落。它里面这个第一个花莲移民村第一个就是吉安庆修院，它最具特色就是它这个庆修院，它里面有很多日式的建设，可以让人去观赏，然后有一种不同的风味。然后再来是花莲移民村之2，银田的烟楼。烟楼是一个早期日本种植与制造烟草的一个所在台建设的一个建筑，非常有的特色。然后它有旧式的跟新式的两种不同的风格的建筑，新式的是改建过后的，也是有一种很好的展示功能。然后再来是第3大移民村丰田移民村，它里面最注重的就是这个地莲寺。然后它是一个中日合并的一个寺庙。非常的特殊，然后它里面它里面建筑里面就有非常多不同的中日风格同时在里面的一个寺庙，然后也供奉着两种不同的中日两种的神祇，可以让人去参拜。然后再来是原始风貌专区这边，是我们一个阿美族部落里面一个偏远地区的部落。这是他们的一个阿美族部落里面的一个小传说，然后这样小朋友，然后这是我们到当地跟那边的人民交流之后所著作的一些记录。那里的人民都非常，就是最原始的原住民部落，有一些他们的最原始的生活方式。然后再来就是我们最重要的地方，就是后山新住民的地方。这里就是首先就是介绍了江玉宝先生，那是一名追求着健康的人士，然后他是一个无毒农业的农夫。他在年轻的时候因不想接受家庭的做农的这项工作，所以他先到台北这地方打拼。之后因为某些原因而不得已回到花莲的地方，在之后，
在到花莲这地方发展，然后在之后他长大之后有了小孩之后，发现农田的破坏有点严重，因为农田原因大自然的破坏非常严重，所以他开始研究无毒农业这方面的东西，然后希望把无毒农业这东西全部推广出去。然后这是石楚珠小姐，她原本是在嘉义工作的一名护士，然后因为家庭的原因，所以她决定到花莲定居。然后她决定到花莲定居。然后再来是戴明雄先生，他是一个为原住民发声出力的一名牧师，他为原住民做了非常多的贡献。然后这是前大联盟选手曹景惠先生。然后这上面这张图是一部影片，它是一部影片，然后它可以一边播放，然后一边看，也可以一边看里面的内容。他现在在花莲的地方开了一间面店，他从之前的错误中学习了非常的多。然后这本书里面全部都有详细的介绍。我们报告到这里，谢谢。好，我们谢谢第二组。那有哪位评审老师要讲评吗？如果没有的话，那我们谢谢第二组。这一组比上一次进步一点了，可是还有很多的空间啊。我讲一个最简单的，假如说你的电子书需要放大才看得到那个文字的时候，你一放大，是不是把你原来的版面的配置全部给改了？那你原来版面配置那个美感被你再一放大的时候，比例啦什么所有东西通通都变动了。那这样子的话，跟你们原来设计的想法是不是相抵触？那一开始你设计就不应该要弄到要放大。那你现在的文字跟图的比例看起来就是贴上去，并没有一个整体的协调性。那这中间当然要看你们的小组的成员，大家在这上面的分工是怎么分工。但是作为一个小组一个 team， 你们可能要一起去想办法解决这个问题，要面对这个问题。而不是说啊，这个是我们没有的专长，所以这部分我觉得你们做一个小组，应该要一起努力去找到一个更可以让你们的东西更精炼的方法，好不好？基本上是还有很多东西需要琢磨。那另外一点是，你的题目叫做遗失的符号，但是你现在看到的像是遗失的人，还是遗失的生活，还是遗失的什么？那你那个符号跟这个的连接性是什么？那整体这样子做出来的那个最后让人家引起的回响，是不是要再加强？这个是要去思考一下。哦，跟你的题目上好像还有一点点落差。我觉得吴老师还是给他们一些建议吧，吴老师。我讲就比较直接一点。好，那。你这个是一个后山新住民的遗失符号的哈，这个是说实话，我这样看下来，事实上来讲，我不晓得你是要做杂志，还是要做一本像 Discovery 或者是一个什么样的报道，好像是个报道的内文。好，那你们一开始所有的创作一直在讲说，希望透过旅行得到什么东西。好，那如果我不晓得你们6个人，你到花东去，事实上透过旅行，那我也没看，说实在，我也没看出说你们从你们的感性语言里面呢，得到一个什么样的东西？那结果我看到你们的电子你们使用电子书的符号呈现出来的方式，我刚才徐主任也提到说，事实上呢，你们的题目跟寻找遗失的符号，跟好像新住民之间的连结性，
所以它真的比较看不出来哈。那比较从直接的呈现出来的方式来讲哈，包括你们所用的符号到底是什么啊，包括你们所要探讨的议题是什么东西。那我会觉得最直接来讲是你们的编排的设计，那你们的编排的设计好像是把你们所学的、所上课的东西好像都遗失，好像都忘掉，好像都没有去用它，都用你们的直觉的方式，认为你们该对的方式，而且是这个对的方式，好像是存在一个高中时期所印象中的方式了哈。所以呢，在你们的图文搭配上来讲，是对我来讲是真的有点混乱哈。那这个混乱呢，包括说你背景图片的使用，背景图哈，那好像是背景图使用，你要画淡减淡啊，事实上，那你就是把一张好像是需要一张背景图，然后怕空，就把它贴到后面去。那包括文字呈现出来的方式哈，那你呈现出来的方式对我来讲是有点比较，真的是在比较 old style。好，然后再来就是一个，因为在这个题目里面来讲，你们图片的拍摄应该是要非常非常的精彩，而且是题目来讲是应该很好拍。那事实上来讲，你们好像图片在拍摄上面来讲也看不出说，你们在摄影上面的用心。那我不晓得是你们自己拍的，还是说网络上就去抓的，我不晓得哈。那等于说，在整个结构上面来讲，有点比较松散，然后比较没有吸引力。然后再来就是一个，既然是一个图文的编排，所以呢，在内文的行间，我觉得行间真的是太开了，而且这是它对我讲，我不晓得你用几题字，对我讲是有点大。好，那因为你行间太大的时候，你就容易造成松散。那你这种松散，你一松散的时候，你的命题就不容易切中要害，就没办法达到一个吸引人。然后再来就是一个你们大标，然后我只看到大标跟内文。那事实上来讲，这种图文整合的编排来讲，如果说我们从传播角度里面来看，我们这个是要给读者看的，所以你必须要帮读者整理一些文字比较容易阅读的，比较容易切中你的命题的，你要讲什么东西的故事。所以呢，除了大标以外，你还必须要有个副标，有副标的说明。然后呢，再来就是一个内文。那内文里面的断句，你必须要帮读者整理出来，有个小标在里面。你知道这个小标可以告诉说下一段是重点在哪里。在阅读上面来讲，其实比较容易就比较容易清楚你要所传递的内容。那这有好处是说，在你们的编排上面来讲，你们也比较容易整理得出来重点。我想这个部分来讲，那另外一个重点就是，你必须要去思考一下，你这一本里面到底是要以文字为主，还是要以图片为主？以图引文，还是以故事的叙述的发展为主？我想基本上来讲，两种方式不太一样。那如果说从现在传播角度里面来看，我们都知道说现在阅读读图的时代里面来讲，大家看图能力会比阅读文字还多，所以基本上来讲，你们在图片上的使用，你就应该更用心，然后包括拍摄的方式，包括光线的掌握，包括角度的取舍等等。我想这个部分，你就必须要同时去处理这些问题。我想基本上你们有6个人，所以基本上应该分工上应该蛮好处理的，好不好？加油一下。